后来这两位顺职的飞官，33岁正驾驶甘小豪，甲28岁副驾驶高尚威，本地是有机会保住性命，但是为着要保护民体，嘛不爱伤到无辜的民众，所以采取着180度高难度的回转。在基地内底，无人机当下落地，两个飞官不幸来顺职，当跑拢真艰苦，真唔甘。总统蔡英文早起到国军新竹病院慰问家属。蔡总统说，两位飞官牺牲家己的性命，让可能造成的伤亡降到上低，因是全国人民的英雄。献花，献花鞠躬。总统蔡英文去顺职飞官领情致意。金甲头甲大大的安慰家属。总统蔡英文嘛讲，这个事件唔那是国军的损失。也是国家重大的损失。两位飞官拼命把可能的伤亡降到上低，是全民的英雄。没有选择立即获救，因为他们不想造成民宅的损失跟更多的伤亡，而选择了转向。我们这两位优秀的国军弟兄是我们的英雄。中到10到桃园国军北控署病医，两位飞官的微笑也特别选和战术直升机合影应主来表彰因英勇的作为，还有为国军的贡献。我们也要求我们的国防部要做最详尽的调查检讨精进。除了要找出事故原因，总统也希望所有的国军兄弟姊妹可以振作起来，坚守岗位。全体国人也可以让辛劳保家卫国的国军最大的支持，